哎呦，大家好，我是现在进入了一个小区，然后这个小区呢，每家每户都有那个大铁锅，那个铁锅我们朋友们可能知道干什么的，每家每户都看电视，用这个大铁锅来收信号。现在跟着我的镜头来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的，我们从楼上慢慢的看，到底是什么情况。居民区的那个楼梯是设置到外面的，您看，然后这个外面的那个楼梯呢，你们看一下有什么特点？它的那个铁锅全部挂在那个楼梯上面的，每家每户就是放一个铁锅放那里收信号、看电视。这里也有很多，你看都在那个阳台上挂着，在墙上挂着，在那个窗户外面挂着，都是看电视的。我们上楼梯上来看得比较清楚，外面还有很多，跟着我的镜头上来看看。你看，这个外面的铁锅一个一个的挂在那里，就是每家每一户都需要这个铁锅来看电视。这个朋友在这里，我刚好买了苹果，给他吃一个苹果。我手给，在做饭呢，在这里做饭呢，用这个炉子做饭呢。你看这个铁锅放在这里，一个一个的，哎，也有大的有小的啊。你看这个楼梯上每一层楼都有这么多，这个两边还有那边，跟着我的镜头上面。这里。